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坤。今天呢，我已经进行间歇式断食法两个礼拜了。今天呢，我会和大家分享一下间歇性断食法到底是什么，然后要怎么进行，还有我进行间歇式断食法这两个礼拜以来的一些心得还有感想。那么间歇性断食法其实它就是一段很长的时间不要吃东西，然后会限制你吃东西的时间。它进行的方式主要有三种。第一种呢，就是一周有七天，你选择两天完全不吃东西，那其他五天呢，你就正常的进食。那第二种方法，你一天吃东西，隔天就完全不吃东西，然后这样交替进行，一天吃，一天完全不吃，这是第二种方法。那第三种方法，也就是我现在在用的方法，就是一天有24个小时，你16个小时不吃东西，只进食8个小时。那我现在呢是中午12点到晚上8点会进食，会吃东西。那其他时间我就会完全不吃东西，我只会喝水或无糖的茶类这样。那为什么我这次要用间歇性断食法来坚持呢？就是因为网络上有很多资料呢，都显示说间歇性断食法在减脂的时候可以最大化的保住我们的肌肉，那有效的减掉脂肪，所以我想要来实验看看它是不是真的这么神奇。如果你有想要知道更详细一点的间歇性断食法的资料，你可以私讯我，或者是你也可以上网 Google 看看。接下来我要来说说我这两个礼拜实行起来的一些心得还有感想。那这个断食法实行起来其实不难，因为其实就是把早餐去掉，不要吃，然后也不要吃宵夜，就把你所有要今天要吃的东西在这八个小时里面解决，所以它实行起来算是蛮容易的，你不用特别去改变你的饮食，只要改变一下吃东西的时间就好。我原本这两个礼拜都要把我吃的东西都拍下来给你们看，但是我这两个礼拜学校实在很忙，所以有些时候就要把东西赶快吃一吃就要去忙，没有时间拍下来。那么这些就是我现在减脂期间吃的食物。其实我现在吃的食物跟我平常吃的食物差不多，只是我在减脂期间呢，我会特别注意我吃的食物的营养素还有热量，就是达到我计划的热量还有营养素就好了，不会像平常有时候可能嘴馋，我会就是会多吃一点东西。那在减脂这段时间，就是要特别克制自己，就是吃到就好了。其实这两个礼拜实行间歇性断食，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困难。有一点是，其实要在八个小时里面把一天的热量都吃完，一开始会觉得我会觉得有点撑，然后嘴巴蛮酸的，有时候会吃到嘴巴会力竭。不然其实其他方面都没有什么特别困难的地方。我这个礼拜也有把我现在的体态录下来。其实我觉得现在看起来体态上面看起来并没有太明显的变化，但是我蛮期待在两个礼拜去量英巴迪数据的变化。如果你还有想要知道更多关于间歇性断食法的资讯的话，你可以私讯我或者是留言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帮我按赞订阅还有分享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